主料：猪肉250克，冬瓜250克，辅料：葱10克，盐、味精2克，姜2克，大料2克。准备时间：10分钟内。制作时间：10到20分钟。整块猪肉放到锅里，加葱，大量煮成肉汤。冬瓜去皮切成头子块，肉汤熬好后加入冬瓜块，大火煮开后中火煮熟，加盐，出锅开吃。烹饪技巧：最好少加盐，汤的鲜美才可以体现出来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